福宝近期竟陷入甜蜜恋爱传闻，神树平基地因天气缘故持续闭关。原来福宝最近在谈恋爱，为福宝带来了意想不到的假孕初体验。在这段静谧的时光里，福宝得以充分休憩，调养身心。据当地熊猫迷们的小道消息，福宝的邻居大熊猫草和和竟成了这段故事的男主角。他日复一日地攀上枝头，眼神中满是对福宝的倾慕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只剩下了福猪猪那可爱的身影。而福宝呢，似乎也对这份深情有所回应，两者间那深情对视，仿佛能跨越物种的界限，直抵心灵深处，让人不禁遐想连篇。是否真爱已悄然降临？转眼间，神树平的闭关日已至第9日，这段漫长的独处时光，似乎悄然在福宝与草和和之间编织起了一段不解之缘。考虑到他们同为珍稀国宝的身份，这样的情感交流虽显意外，却也充满了无限可能。亲爱的熊猫粉丝们，你们是否也和我一样，满心期待着福宝与草和和能谱写出一段跨越种群的浪漫恋曲呢？让我们共同守候这份纯真与美好吧。